美女，你烦不烦了？我都说了不骑马，不骑马。我没有让你骑马呀。那你几个意思吗？马都拴到我车上来了。这车是您的吗？那是你的呀。哎，那我可总算是等到你来了。怎么了？你看我都在吃泡面等你了，你自己过来看吧。你连窗户都没有关。哎呦哎呦，不好意思，刚才误会你了。你咋那么不小心呢？哦，我刚才去追土拨鼠去了。你看，你自己过来看，你那个身份证和钱包都还在里面呢。哎呀，真是太谢谢你了，刚才还凶你了。没事，你来了就行了。哎，美女，你去哪儿啊？我要去山上赶羊。你是这个村子里面的吗？是啊。你能帮我一个忙吗？你说吧。我特意过来看土拨鼠的，你能带我去看一下吗？土拨鼠。我们这边可没有什么土拨鼠，我们这边外面的人进来就是来这边玩，都是去山上看索马花，没有土拨鼠的。索马花？对。索马花？它是一种很漂亮的，它是一个花，是一朵花嘛，一束一束的，然后很漂亮的一朵花。那可以带我去看一下吗？可以，那你跟我走吧。那行，哎，这马是你们家的吗？对。啊。我可以骑吗？可以啊，它是我们车。啊，哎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是让它更听话一点。哦，那它有名字吗？这马？有，它叫珍珠。哦，那行，那我骑上去。嗯，可以。这怎么骑？我帮你拉着，你脚放这里。哦，脚放这里吗？对，放上去就可以了。它小心一点哈。它会不会跑啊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那行，我试一下。那我上了，上吧，来，一二三，那行，感觉怎么样？感觉挺好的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你叫我拉尼。拉尼？对。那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香仔，你叫我香仔吧。哦，香仔。啊，这么去还有多远？还要走一段路呢。还走一段路啊？对。哦，那行，我想看你骑马。你看我骑马？对啊，来，你骑。那你帮我牵着吧。对，我牵着。好，你上。小心一点哈。对啊，你上。喂、哎。来，再来。等一下。使劲啊。嗯。你看我这个脚没放稳。哦。来吧。哎。哎，我帮你牵马好不好？等一下哈。好。把这个东西弄一下，因为我这个今天穿这个服装。哦，哎。哎，哪尼？你今天穿这么漂亮，你去干嘛了？我今天去相亲了。去相亲？对。那相的怎么样？他没看上我。他没看上你？哎，走吧。哎，等一下，哪尼？你站好，让我看一下。哎，我上看下看，左看右看，我觉得你这么漂亮，居然他没有看上你，这也太奇葩了吧。因为他嫌我们家的皮夹太少了。什么意思？男孩不需要彩礼，你们还给陪嫁呀。对，但是不是给钱，就是如果他要我们家就是上门的话，就是我们家会有100多头的那个绵羊陪嫁。100多头绵羊啊！我的乖乖，不少了呀。他说今天下午还有一个相亲对象，人家那个女孩还有200多头那个绵羊呢。啊，你们这边相亲还比谁家的绵羊多啊？没有，因为我是当家的嘛，然后就找一个上门女婿的话就。啊，是这样。你看我的脸怎么样？怎么了？没有，我的意思是。你看我的脸合不合格，可不可以啊？可以啊，我就喜欢你这种胖胖的黑黑的。那是这样，那一会儿我们深入聊一下。可以，但是我就是害怕你不习惯我们这边的生活，因为我们这边每天都要上山去干活啊，然后放牛放羊这些。这都算啥呀，大不是事儿。我都行。那行，那上面那是不是就是什么你说的那个索马花？对，索马花快到了。那走，带我去。走快一点。好，走吧。箱子。啊。快点。你看，这就是索马花。这就是索马花吗？对啊，好看吧？
我觉得再好看也没有你好看啊。哎，你可不要开玩笑了，你这个索马花它是很稀缺的，只有在高山上才有呢。真的吗？对，所以说我们今天都很荣幸，你看它都快一个、啊、那个枯萎了。但是我还是有点失望，我本来是来看土拨鼠的，你知道我从哪里过来吗？不知道。我从湖南驱车1000多公里，土拨鼠是没看到，但是看见花，索姆花也行，但是我总觉得索姆花没有你漂亮。哎，你开车了1000多公里啊？对啊。那你吃饭了没有？哪有吃饭，没有吃饭啊。啊，那要不这样吧，我们两个就赶紧回家吧，然后我带你到我们家里面去做点饭给你吃吧，我随便弄点给你吃，可以吗？你跟我走吧。 去你家吃饭不好吧？没有什么不好的，你没事的，走吧走吧，我们两个快点走吧。不是，你真看上我了吗？走，先回我们家再说吧。啊，那行那行，那走吧。那小心点啊。嗯，好。那我牵着你。没，嗯，走吧。嗯，走。嗯，好了吗？好了。哎呀，巷子，哎，到了，这就是我家。啊，那你这是这个是我叔叔。啊，收拾好。这是好，走吧，我们进去吧。啊，好。哇，你这房子好大呀。哎呦，这个。哎。你回来了。哎。我们俩等了你好久呀。哎，怎么在这儿？这我两个表姐。哦，表姐啊。相亲对象吗？表姐好。哦，不是。这是我朋友，这是我朋友。我以为是你相亲对象。哦。他们以为你是我相亲对象。啊，你这都把我整害羞了，我天。走吧，你先进屋坐吧。好。我们拿东西吃。好。来，上板凳，坐一会儿吧。好。这个板凳哈。哦，谢谢。这样吧，那你先坐一会儿，然后我把我这个衣服先换一下，然后我给弄一点给你吃，这样子。可以。那你坐一下哈。好。开车。哎，好。这是我们这边的那个茶叶。哦，好。然后这个是自己家。哦，谢。你们自己还种的瓜子吗？是哪里来的？哦，我是湖南来的。你们去过湖南吗？没有。啊，你们都没去过湖南啊？没去过。有机会带你们两个去。可以。这样子。哎。先饿坏了，你先喝一点这个羊奶。然后这个是我们这边自己弄的那个橘子酒。对。橘子酒就是用橘子泡的酒吗？还有我这个是我家的野菜拌的凉菜。野菜。对，就是野蕨菜。哦，还有薯条，来，你先尝一个，这个很好吃的。这很好吃吗？橘子做的，我特别爱做这个。你做的？我做的，非常好吃。你吃一个，你快尝。好。哇，羊排，这个是。羊排要蘸着这个吃才好吃。哦，谢谢。我递在这里吧。啊，好，我们拿到。啊，行。你先吃点吧，你饿坏了。巷子，这个是我表姐，她叫大漂亮。啊，大漂亮你好。对。然后这个叫阿嘎。阿嘎？啊，对，阿嘎。哦，她叫巷仔。哦，我叫香仔啊，很高兴认识你们。我们也是。啊，吃饭。哎，一起吃吧。哎，哪里？你表姐今天都不上班的吗？他们两个在上班的。啊，在上班。要上班再上的，只是今天知道拉你们俩要相亲，所以我们俩特地请假回来看。对，我们特地。没想到真的让我碰到了。不，他是我朋友，你们两个不要乱开玩笑。你还不承认？你还不相信呢？他是朋友，朋友。为啥不信？小朋友，来香仔，你不要替他们两个乱啊，八卦了。他们两个很喜欢八卦，你先吃肉吧。行。反正我就是不相信。哎，那你们是什么工作？我们是医生，我们现在在对。哦，你们是医生，是天使吗？对，现在还在实习当中。实习？那你是什么专业？临床专业。临床？嗯。临床就是。这个我也不懂。开药，就是医生。就是临床，在临床上，病人来了嘛，你就给人家看病。然后就负责开药给他们吃，怎么吃。那我看见大漂亮的成绩可能比你要好，他什么都懂。对的。我可是当年的第一名。哦，那吃，真是第一名吗？真的是第一名，都是第一名。那你们，那他们都相亲过吗？没有。
没有啊，你们都是单身？因为我们才大学刚读完出来嘛，所以就还没有。但是家里面是有介绍，只是我们也不愿意去。啊，因为在大学里面有男朋友是吗？所以家里相亲就不同意。你能活了应该是有。那肯定有。你男朋友分手了？分手了。介绍一个。那你们都是单身吗？等于是。对的。哦。那你不单身了呀？那你不是有女人吗？不是，我根本真不是，吃，那你们多吃点。好，你多吃一点。嗯，好。那像仔，你是单身吗？啊，我啊。啊。我离婚了。啊，离婚了。对，哦，我离婚了，对，我离婚了。哎、哦啊，那个，那你我吃饱了，嗯，我吃饱了。我看你肉也没怎么吃。你怎么吃嘛？再吃一点。哦，我真吃饱了，真吃饱了。是不是吃不惯呀？没有，哪有，我都吃得饱饱了。那我就先走了。你要走了？对。嗯，那行吧，我送你吧。嗯啊啊，行。正子啊。啊。嗯，等一下。嗯、啊。你明天有时间吗？我有啊。真的？对。嗯，就是我明天还有一场相亲，然后我自己也做不了那个什么的，然后我想请你帮我过来参考。我参考吗？对。那你明天几点钟？明天中午，差不多中午左右。哦、那行，那我们就明天中午过来给你参考参考。真的？真的。那太麻烦你了，谢谢你哈。啊，那你路上小心一点，那个路不好走。然后你明天早上就是早一点上来，然后我做饭等你。好，那我走了，那拜拜。好，拜拜。